薛之谦三大最强高音现场。第三名，摩天大楼，难度系数四星，最高音 C5， 歌曲难点频繁的真假音转换以及中间穿插着高音。摩天大楼想拥有，让人爱不释手，霓虹过后我自首，欢愉只剩片肉。第二名，天外来物，这首歌难在需要稳定的气息支撑以及娴熟的假音才能唱好，不然一般人唱起来就跟拉稀一样。难度系数四星半。你像天外来物一样求之不得，你在世俗里的名字不重要了，正好我隐藏的人格是极而不傻，直到风有了值得等都透明了。第一名，小尖尖，毫无疑问这是老薛最高音的歌曲，上一个和韩红合作的林俊杰也被迫唱出最高音合唱，而老薛这次也被韩老师带飞一波，因为太难，估计这辈子都不可能有现场。难度系数满天星。我们经不起考验，在霓虹雨